高文たっくんのこっち見て。何やってんの？くしゃみ。何小手？くしゃみ。じゃね那你小孩好玩嘞。我一开始摸他的那个皮肤哈，什么那种感觉你知道吗？就湿漉漉的。不是，有点像胶皮的那种白的，好像胶皮的那种哈，胶皮人似的，你知道吗？是吗？哦，从来没摸过，挺害怕。现在都哪去了？马去小孩子给马去了。啊，就盛出是那样的，盛出那他都没摸过，咱也没摸过。这个送护士院那儿也没摸过，不知道。都没摸护士院，他是生完之后把那个小孩放到护士院那个胸就是胸前，护士院抱着他。你给他拍一下。然后我还摁住他，因为护士院要把那个血管给拆下来嘛。我才找没那个就是这样人，你看是个棍子，这么瞅一眼就拿走了。我这个说明，回头我帮他上来，把他拍下去，姥姥高兴，姥姥高兴，来，姥姥跟他打个招呼。你冲着我嘛，你冲着那边，对，照着我这边，好，看着我。玉米，好，玉米，好。玉米小宝宝生下来就正眼儿，这厉害。没看他正眼儿，他也看不清什么东西。这边就可以打给他爸看了，早才他爸他妈放心。他这是乐吗？他现在哪会乐？这小孩就这么点儿，咱小孩就算挺大的，多长？50多厘米啊。哈起来，哈起来。啊？啥哈起来？哈起来。怎么像乐呀？他不会乐，其实我在这看。我看小耳朵，小耳朵长挺大，挺可爱。小孩是不是都很受人关注？大家纷纷前来观看。是吧？都来看了。都看。哎呀，找这儿啊！什么意思？呀，长啊！你看大哈士，你看。